现在这个鱼啊，我真是越钓越糊涂了。它就是不吃，那个窝子里面就跟烧开水一样，它就是不吃钩。哎呦，给我气的呀！钓友们是不是经常也会遇到这种情况？窝子里很多鱼芯，就是没口。这就是那个钓友说的那条小河。根据钓友的描述，鱼芯像烧开水一样，估计是鲤鱼。我今天就想验证一下针对这种情况的解决办法。这是另外一边笔直的一条河，还有一个钓友过去打听一下鱼情。钓的怎么样？有口吗，师傅？他是早上来的，现在下午3点多了，只钓了几条小鱼。今天有一种不祥的预感，水深大概1.8米到1.9米左右。今天就直接玩戳饵，直接捏一坨钓饵，铅皮上带下去，不打其他窝子。我觉得光有鱼芯没口有2种可能，一种可能就是窝子又来的鱼对钓饵不感兴趣，第二种可能就是水底降层腐殖太厚，鱼找不到饵。先去探索一下，过10几20分钟再回来钓。春天过去居然是夏天，夏天过去原来是秋天，秋天过去就我去，这从哪挑来这么多树叶呀？只要饵能到底，钓吧。今天用了5.4米的杆子，线组2.5加1.5 7号海西。目前调漂是应用比较广的调式钓饵。来了，是条鲤鱼。计划是如果钓饵和窝料统一了，还是光有鱼芯没有口，我就调高目钓低目，让浮漂的上牵力把钓饵拉出河底降层。一条漂亮的鲤鱼，小户来了，又是一条鲤鱼。看来这个调漂没必要动了。自己入户了。哇，这条好猛！1.5的直线都给我切了，2个钩都没了。这是一个送漂，不一定是鲤鱼。现在是下午5点半了。好消息是水面的漂浮物都被吹走，坏消息是从那条鱼跑了之后就再没口了。今天看能不能钓到一条收竿鱼。来了，这条不小，一条完美的收竿鱼。你吓我一激灵，这是有条钩啊，不然直接飞上岸了。想上来打一架是吧？上来吧你！黑坑的鲤鱼跟这没法比，这条鲤鱼钓出10来斤的感觉。
看漂亮吧？嘿，我就问你服不服？服不服？收竿了啊！今天的渔获就不展示，3条鲤鱼。如果你也喜欢钓鱼，关注我，持续分享快乐钓鱼。